这2天一直在看那《一帆风神》，看得大家都馋得不行。今天我们订了一个新荣记，我们把宝云大哥也叫过来一块儿去尝一尝。可不是挺好找吗？一进来就是。菜都事先点好了。好奇一下它的大黄鱼年糕。昨天刘飞说那个很好吃，是吗？现在带鱼到货了，对。昨天订的时候他说那个带鱼没有了，今天到货。运气好。昨天点的时候，它有几个菜我都没听过，叫旺炒，然后我看英语说是小鱿鱼。我一说那块，你在广东时候可吃过？吃过。旺炒。小八角。叫旺炒吗？是吗？旺炒，看哪写叫旺炒。炒。望京的望，潮水的潮。这叫鱿鱼仔。现在为您展示的话，就是咱们今天中午的主菜，然后也是我们新荣记的招牌了，中海野生的海钓黄鱼。今天中午也会用我们最拿手的加烧的做法。是野生的黄鱼发家的。来自山东的一个泡椒马踏湖莲藕，这个是炝拌的一个云南辣木苗。带鱼腩来了。是的，这个就是我们秘制熏的一个带鱼腩，选的是带鱼最嫩的部位来做的。来，谢老板，品鉴一下。期待好久了。好吃好吃。带点甜味儿，又酥又好吃，嫩。入户即化。今天也要请2位这个美食专家给出一些自己的品鉴。美食还得说谢老板。不敢当。我们点了一些没见过的菜，想说吃一点特色。我就点的时候说辣木苗，就没听过这个。有一点点像萝卜一样的那种。萝卜缨子。口感有点那个豆苗那个，但是不像豆苗那个豆腥味儿那么大。对，挺嫩的。是鱼了它。是一种没吃过的口感。带鱼腩确实是挺好，有绝活。之前管家有交代说，有一位女士是怀宝宝嘛，但是可能对现在大家好没有看出来，我帮你拿一个靠枕给垫着。没关系，我可以的。我这2天一直想该给买点啥呢？你说给宝宝买那个被褥吗？太早，是吧？太早。我也觉得，还是买小衣服呢？不用，你就先看着玩可以，看个乐乐。那天我爸说他已经去商场逛过母婴区了，他已经去看这些导览，然后他跟我说就在楼下，我们现在就可以去看，然后被我们俩连连拒绝说。老爷着急了。老爷已经想好带孩子去哪个博物馆，都参好点了。这才好吧？哪个适合孩子？我前阵子去找我朋友，然后他家小朋友10个月，他说通常我老公不在家就不好上下楼，因为要扛那个婴儿车，还得抱着娃，真的就是得2个人，一个人真的搞不了。没事，有我就行。还有我，我来背包。没事，抱娃这种事情，体力活还是交给他。它是1只1开2的，有一位的话就要多吃半只。给年轻人多吃。尝完了给品鉴一下。我们的团宠。谢谢。这个呢是选用广东13天的一个小乳猪炸制的，它汁水会比较饱满一些，吃的时候一定要小心里面汁水烫开。这个手套一戴，我感觉要调色了。好吃，真的是很烫，手拿着都烫。对，让一下吧。那有没有个炸乳跟猪字面筋，就是在前面那个？就在中。对，就在您面前炸。吃的味道有点那个烧鹅的味道。好吃，菜皮是脆的，但是里面就是汁水真的很丰富，好厉害。抱孩子刚生下来的时候会抱着很累，然后到最后习惯了，它慢慢一点点长，你的劲儿也随着长。慢慢你的肌肉也变大了。那可不是，抱你的时候基本上就是一个手嘛，这个手还要拎别的。而且它又很大，生下来就大，所以更沉了，很重。小孩生出来有这么大吗？有，有。比划的就是那个鸽子有点吓人。应该有这么大吧？差不多。这么大的话是几斤的小孩呀？不一样嘛，有的6斤多就是非常正常、非常好的，它是8斤多。6斤有这么大？有的。有，你那个比的太小了，那感觉是一只小兔子。这个真的太大了吧？也不大，它也有头、有腿什么的，中间的身子没有那么。希望它有头有腿，就是身高把它撑起来的那个长度是没有的。像猫一样有那个拉长的空间。妈妈，你那时候有产后抑郁吗？没有，没顾得上，就忙到没空抑郁，根本就没有空抑郁。那时候，反正基本上不睡觉，就不知道该咋办了，就每天看着，这该咋办呢？就他皱着眉头看着，我没有涉足过的领域。
个的话就是咱们今天中午的汤羹酸菜煮旺潮，因为它是涨潮的时候被捕获，所以说它才叫旺潮。我们给您稍微烫一下，您这直接烫一下就上菜了。它后面是酸菜汤。好，咱们家的同款锅。谢谢。这个好像是鱼汤，可能就是鱼汤吧。像我妈妈煮的酸汤鱼的味道，吃出了妈妈的味道，好好吃。它的脚很脆。五升的海椒黄鱼，然后采用是一个加烧的做法。里面的话搭配了一个就是我们自己做的一个手打年糕。目前的话需要帮您分一下吗？好的好的。这你肯定爱吃。烧鱼加年糕。手打年糕。糯叽叽。这个是我们的鱼头鲤鱼，但上面有一整条鱼，世界上最宝贵的一条鱼胶。撸起袖子来。黏吗？嘴粘住了。很糯，好吃。它这边呢就是我们的沙蒜烧豆面，沙蒜的话就是一种长在沙子里面的小海鲜，也叫海葵，然后豆面就是手工红薯粉。一会儿这个也需要帮您分一下。好的，好的好的，谢谢。我也是肉酸。我也。我们昨天研究了半天，说看不懂，但是看到旁边有推荐，就是那个标识，我们就觉得先整一个吧。这边是我们的蟹粉鸡油菌丝瓜盐卤豆腐煲，是用最传统手法做的老豆腐。这个的话，沙蒜烧豆面，沙蒜。对，沙蒜的话其实就是海兴趣的，然后这个豆面的话，这是活的。对，这个是活的。然后它这个部位特别像那个我们吃的大蒜的蒜头，很像我们看的科幻片里的。我以为是肘子呢。上蹄，这才是沙蒜，很好吃，有一股特有的一种鲜味。这个是荣家黄鱼面，我帮您去分一下。好嘞。就这些菜了吧？应该是已经进到主食了。吃困了，吃得很饱。谢总就已经进入了冥想。泛晕状态，逐渐觉得有点撑。好在这面本身量很大，面很鲜。就是有味道，但是你又觉得它很清淡。对对对。好厉害，真的好厉害！这个面的这个粗细度也厉害了哈。谢老板若有所思。我服了，真的好厉害！真的是食材有很大影响。我们买到的都是经过多天的储存。我媳妇儿说你了，那个做饭的小谢，你要开饭馆。为谢老板，不敢当，不敢当。自己做的一些小点心，这个是用芒果和百香果做的一个吐司。而且没吃到石头，谢谢，完美，是你想不到的，你尝的这么高评价。里面是咸的，里边是肉馅的。是吧？完了，嚼完里边嘴里还油油的那个感觉是吧？它拿白巧克力做的皮啊。拍着肚皮出来，大家都行动迟缓。